就出生球，头部出生球，然后缝耳朵就缝九针这样，就当下不敢起来，怕脑震荡。防护员来旁边问，我才发现血流下来，然后后面送医院就没什么大碍。就剩两场，他就把它拼完了。其实缝也没什么大碍，只要伤口保持干燥就好。很多队友都跟我一起打六年，在承德就是卖命嘛。对，问承德卖命，就跟他们拼到最后。前两年都十二强嘛，今年可以突破到原本八强，现在突破到四强，破新竹市前面学长的记录啊，很开心啊。之后就先读大学吧。想法跟技术都不太成熟了，对啊，肌力也不够，太瘦了。希望大学四年好好磨练，如果可以的话就去打。